大家好，距离婚期还有3天了。我母弟啊要订婚了。哎呀，就是我们家是5兄弟啊，我排行老5，这2位是我父母。我小时候跟武弟打赌啊，我的武弟你找不到媳妇儿。结果老5今天弯道超车呀要。靠脸，这个是老2，这2哥，这是大哥，这是4哥，4哥刚退伍，然后这是3嫂，这是我3哥，啊，这是我大嫂，我们一大家子。现在2哥还有4哥，连对象都没有。啊，也不知道咋回事儿，你们俩太挑剔了啊！还有3天就到订婚期了，就这3个，我想把这个订婚啊搞得热热闹闹的，因为人呢一生中也订不了几次婚，是不是？对，可能也就是1、2次、2、3次，对吧？想订几次啊？开玩笑。但是我提示好，武弟啊，刚刚大哥也说了。你看，大哥结婚花1万1把大嫂娶回家了。对，你看第2个结婚是我结婚娶她1分钱没花。然后你的彩礼不能超过1万5。我的彩礼也是1万1，也是1万1啊。虽然说我3哥娶3嫂没花钱，但是我3哥的房子、车子都在嫂子名下，在我名下。其实我们家有一个良好的一个习惯，就是像我大哥呀结婚呢，像招待亲朋好友啊，招亲朋好友都比较好，配合的比较好，但是彩礼这一块都是真的很低的。现在高价彩礼真的吓人呐！就像我家我爸生5个儿子啊，人家他年轻的时候，人家就说我爸，哎呀，你5个儿子是不是找不到？你给他不是找不到，而且给他羡慕媳妇儿。就是现在就是抵制高彩礼啊，好吧？咱就传递正能量。反正这场订婚宴，3哥，我想把它搞得热热闹闹的啊。就是我找了那个舞台，然后请咱村里的老人啊看戏听戏，可以，他们都爱看啊，他们都爱看，这个想法好啊。然后呢，亲朋好友过来呀，咱就在家里自己烧菜，上流水席。行，咱自己买菜找厨师烧嘛，是吧？咱也不去什么大酒店什么的，是不是？现在行情也不好，对不对？订婚了啊，咱得接地气，是不是？就在家门口，哎呀，有点期待呢。毕竟快乐嘛，毕竟第1次订婚哈。啊。你怎么强调这个事情？你很有像。第1次就住了。马上都成大人了，你知道吗？到时候订婚要请瑞瑞他娘家人要来很多人啊。光他们那边估计得来个3、4桌吧。行，那个喝酒这一块儿，2哥少喝点，我来顶着。我和老4来，大哥我们顶着。哎，娘家人看这个视频别怕啊！我们也就是2、3斤的量嘛，一个人。到时候也欢迎就近的朋友啊来吃席，好吧？反正就是流水席，就是其实我们这边订婚啊就是很热闹。我们正常吧，在那一般的家庭订婚也得15、16桌，小20桌，差不多，是不是？也是。然后咱们呢可能要稍微多一点，因为咱是个大家族，你看对啊，我们家过亲戚就好多，你知道吧？然后再加上你看我哥的一些好朋友，我的好朋友是吧？再加瑞瑞他那边是吧？我未来的老丈人他也是5兄弟，是吧？那你说那人多能不多吗？是不是？我这话多热闹啊！咱就是怕有些人少单，是吧？太浪费啊什么的。不是，咱踏踏实实做人，没事的。啊，我就怕这个问题。然后明天这里就会搭建一个礼台，然后订婚的场景啊，3哥，我选的是就是那种80年代、90年代那种订婚场景。要穿那个叫什么绣荷是吧？对，绣荷。啊，要穿绣荷啊，带大家返回一下80年代、90年代那时候订婚是怎么订的？反正没有高额的彩礼呀，没有什么5金什么的啊。我现在最期待是老5穿啥。到时候活动，到时候你那个订婚仪式开始啊，也请村里的人来看戏，听歌，对不对？对。都让玉萍上台给他唱一首歌哈。哎呀，可以。叫上你放到时候你也去唱一首歌，像那个像80年代比较火的一首。你就像那一把火。
这音乐给你打成了让咱唱一妹妹你多穿透啊！啊，哥哥往上走。好，兄弟姐妹们，17号就订婚了，就近的朋友们，欢迎你们来吃席啊！感谢你们，点个关注。